再来关心到万华地区有一个凌晨才会出现的二手市集，昵称查大奇，没想到这几天真的出现了窃贼。一名女摊贩呢，发现自己的手提袋不见，立刻大喊捉小偷啊！远警到场时呢，嫌犯却谎称袋子里的手机是他的，警方要求双方立刻解锁，结果报案摊贩是一次成功，男子则是瞬间傻眼，随即被送上警车。叫你把包包里面的东西全部倒出来，也不知道是不是？男子偷包包被当场抓包，报案女摊贩会和警方拦贼，情绪激动。手机哦，钱还在，手机不，没有，这个也是我的，那个也是你的，这个、也是我的，他也给我拿走。这件是抢的吗？好，你看这个就我的。应该是人赃俱获，嫌犯却厚脸皮要报案人自己证明是手机主人。这是手机是谁的？是你的吗？哎，你的吗？那要解锁哦。外公，这里好，你不要说话，你问他这个手机怎么开的？不要插嘴。你一个手机，一共一个手机。小姐，这只手机使用图形锁，嫌犯一次都没有试，被报案女子当场打脸。你在我面前解锁，来解锁，不要靠，没关系。好，好，你可以解锁了哈。好，那手机你的哈。手机窃案发生在台北市广州街与康定路口这一带的旧货市集，凌晨就出没，被称为查拉奇。犯案男子自称摊贩，之前常因为卖破烂造成困扰，被害女子就是来这儿摆摊被偷，一边尾随小偷一边报案，跟了300多公尺到仁济医院时，远警现身拦截，东西自己拿出来啦。嫌犯耍赖却败在手机无法解锁，九宫格图形锁是安卓手机才有，依据研究，使用者常设定字母或数字，看似变化不多，但国外曾有论文统计，其实多达389112种组合，真要随便猜，得赌38万分之1的几率。被盗税的现行犯可以逮捕。记者刘松林、吴尚宪、侯宇翔台报道。